大家好，今天我又做了家人最爱吃的韭菜馅饼，个个皮薄馅大，一点硬心都没有。看一下，超级柔软，不破皮也不露馅，做起来也没有一点难度。喜欢的家人一起来做吧。盆里是400克的面粉，加入4克盐，搅拌均匀。加入260毫升清水，搅成絮状。搅成这样的大面絮，戴上一次性手套，下手揉成团。这个时候一定不要用力，轻轻整理成团即可，不然会粘面盆。成团以后，移到硅胶垫上，像搓衣服一样反复推拉揉搓，将面团揉匀揉透。这样做的馅饼才不容易破皮。手指光滑细腻，整理成长条。因为面比较软，不要一下全部包完，这一锅能烙几张就先包几张。收口朝上，用手按薄，只按压有褶皱的地方，因为那个位置比较厚。按到能隐约看到馅料，再按压平整就可以了。电饼铛预热，刷薄油。正面朝上放入饼皮。表面刷油，锁住水分。盖上盖子，中火烙饼，烙至底部定型上色，翻个面。烙至另一面上色，再次翻面。烙至两面金黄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我们的韭菜馅饼就制作完成了，看一下这个柔软度。今天这个做法相对来说比较简单，不破皮也不露馅，新手也能轻松上手。掰开看一下，皮薄馅大，没有一点硬心。喜欢的家人收藏试做吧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